今天我要介绍的书是《搭飞机去旅行》。这本书在介绍飞机的历史和构造。在100多年前，莱特兄弟发明了第一架能够真的飞行的飞机。有些飞机的载客量超过800位乘客。飞机有许多种，像是双翼飞机、货机、水上飞机、直升机、喷射客机、单人飞机、战斗机跟滑翔机。有些飞机没有乘客的位置，这些飞机叫做货机，用来载运货物，上面没有座位置，只有储放货物的空间。大部分的客机有2层行李和货物放在飞机底层，空服员和乘客坐在上层。乘客可以选择经济舱或是商务舱。商务舱是提供游客较多的空间和服务。空中巴士 A380 是世界上最大的喷射客机，长240英尺，高78英尺。这些就是飞机的构造。上层有驾驶舱，副机长跟机长在那边，跟商务舱、客舱。下面的是行李舱和货舱，这个叫做机翼，轮子叫做起落架，这个叫做喷射引擎，机舱门，机尾翼。要进入飞机前，要先通过安全检查。飞行其实是最安全的旅行方式之一，因为要通过层层的安全检查。在飞机起飞前，飞机的所有部位都是要检查。检查人员要确定飞机有足够的燃料，还有引擎、起落架、机翼、襟翼和方向舵都能正常运作。每个部位都要通过紧密的检查，不然就不能起飞。飞机的交通事故比车子少。一旦上了飞机，你就必须坐着，所有随身物品的行李都要放在上方的置物柜或前面的方向下方。机场里有出境大厅跟安检处。安检处要通过金属测试安检门，确定没有携带违禁物品。通过安检之后，就要前往飞机起降的登机门。因为登机前还有一段时间，所以机场里有许多的商店。机场后面有入境大厅。机场的工作人员有机长和空服员、行李搬运人员、飞机维修人员、票务员、验票人员、警察和海关人员、地面管制人员、行李搬运人员和司机。飞机驶离登机门时，
在地面上向机长打讯号的人叫做地面管制人员。出境的时间到了之后，飞机已经通过检查，游客可以登机。这是最后一次检查护照和登机证。登机之后，先找到自己的座位，一位空服员会将舱门关上。最后，机长会收到可以起飞的讯号。飞机慢慢开往正确的跑道，突然它会加速，越来越快，然后起飞。这时候你可能会感到紧张不安，像是坐在云霄飞车一样，但几秒后你就在高空中了，而所有的东西都会变得渺小。空中巴士 A380 的飞行时速可以高达750英里以上。为什么会有飞机？以前的飞机又是什么样子？坐上飞机有什么感觉？机场的是什么样子？这些有哪些工作人员？谢谢大家。